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10月10号星期三。大家好。昨天啊，我们说了这个孟宏伟的妻子接受了这个 CNN 的采访啊。今天有更多的消息。CNN 说呢，在这个专访孟宏伟妻子的时候呢，说中领馆呢不断的打电话，然后呢，这个孟宏伟的妻子说，他说中领馆的人员一直呢打电话要求跟他会晤，他说呢他拒绝了同他们单独会晤啊。他说呢如果要会晤的话，除非有媒体和记者在场，才会跟他们会晤啊。至于这个来讲呢，反正CNN现在也是这么播报，对吧？孟妻呢也是这么说，咱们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呢，我说句实在的，我现在觉得啊，中共那边有一点害怕，吃一堑呢长一智。他们担心什么呢？就是说私下里在跟这些人接触的时候，这些人可能就会录音。录音完过两天就都放出来，放出来之后会让中共很难堪，对吧？所以呢，我觉得如果私下给他们打电话跟他们接触的话呢，也会很小心的，对吧？那孟宏伟的妻子如果真的有电话呢，你可以把他这个录音呢放出来，大家听一听，对吧？因为以前呢也有过就是跑出来的人嘛，跟被纽约时报采访嘛，纽约时报的记者不也说嘛，说采访的时候就有人不断给他打电话，一接电话来就说喂，哦，岐山呀、啊。我跟你说不行，你别跟我说，你跟我说不行，你不配跟我说，让那个习近平跟我说，习近平是习近平说，让习近平出来说话，你算老几，对不对？然后一会儿习近平，哎呀，习近平，我跟你说啊，我现在正忙着，我一会儿你一会儿再给我打来吧，我现在不想跟你说话，我现在正在接受《纽约时报》的采访，你知道吗？反正《纽约时报》都听傻了，你知道吗？为什么你看现在这个什么 CNN 啊、纽约时报啊、这法新社这些媒体还采访过孟宏伟的妻子，那些人都不采访了呢？就是已经完完全全信用破产了，对吧？那我说呢，孟宏伟的妻子呢，反正昨天呢，我就给你这个建议，我建议你呢小心一点，是吧？如果是真的是中领馆给你打电话是最好，你千万呢别跟你前面的前辈们学。我说你跟前辈们学呢，最后你可能就混到了只能跟海外的说中文的自媒体为伍的地步了，是吧？然后呢，再看看啊，这两天呢，孟宏伟妻子的一些信息呢就出来了。为什么之前很多人说这孟宏伟的妻子怎么是个洋名呢？是这样子，为什么是个就是老外的名字呢？为什么没有中文名字？是这样，中国政府现在也不掌握他的真实的中文名称。哦，这个人是非常秘密的，他并不是孟宏伟的，就是原配的这个老婆啊，到底是。就是第二任的还是第三任老婆，现在中共也不知道，因为这是一个秘密存在的一个人物啊。那现在呢能够知道的，这孟宏伟的妻子呢是个香港人啊、无业，没有职业，就是一个呢家庭主妇。那现在呢住在法国里昂的富人区啊，住在一个呢就是说他有这个前后院大花园的一个豪宅。这个他的这个花园呢占地面积是4000平方米。然后里面呢有一个小别墅，在花园里有个别墅，这个别墅的使用面积呢在270平方米啊。那这个豪宅呢不是他的，是租的，月租金呢差不多在8000美元左右，就5万多人民币啊。然后呢，因为他并没有驻外人员家属的身份啊，孟宏伟一直没有向国际刑警组织或中共申报过他的身份和他的这个存在，所以呢，他在法国享受的这些呢奢华的生活呢，都不是由国际刑警组织或者公安部出资的。如果他是这个驻外人员家属的话呢，国际刑警组织会给出一部分钱，公安部会给出一部分钱，但是呢，没有汇报过他的资料，所以就他的资料是秘密的，没有人知道他的真实姓名和年龄，只知道呢他是一个香港人啊。那么就是说，那外界就说，那这些钱从哪来的？据说他呢住在这个富人区，每个月8000多的这个租金，然后买的都是这种什么 LV 啊、Prada 呀、爱马仕啊，都是这种东西，对不对？吃的用的都是最好的、最奢华的，是吧？那大家就问的，这些钱从哪来的？你自己挣钱买的？那你不没有职业吗？是不是？你老公不是没有能力这个贪污吗？是吧？反正过两天可能说又开始说我是做生意的，我在中国挣的每一笔钱都是干净的。反正有可能啊，这个好吧。然后再说呢，他的两个孩子，最大的一个呢7岁，现在有两种说法，一种说呢两个都是7岁，另外一种说法上说最大的一个呢7岁啊，两个儿子。那么孟宏伟呢今年65岁，就算最大的一个7岁啊，那么是孟宏伟呢，就是说那也是7年前生的吧，肯定不是17年前生的，对不对？对吧？肯定是7年前生的。那时候孟宏伟应该在57、58，应该57岁怀上的，58岁呢生的，是吧？那后边那个呢，小的那个呢，我不知道是双胞胎吗？是两个都7岁，还是另外一个小一点啊？
反正呢，这个咱不知道这孟宏伟第几任太太了啊。以前呢就有一种说法，说中共这些高官啊，省部级的高官，包括中央这个政治局这些委员的高官呢，在海外呢都有第二个或第三个老婆，然后呢都有一些呢五六岁四五岁的这些私生子。那据说在海外有那个五六百私生子啊。那现在看来呢，咱不知道这算私生子吗？这个反正那咱说不清楚啊，说不清楚。然后呢，这个孟宏伟的妻子说，他说他现在不让他的小孩呢看电视，让他们远离电视，不想让他们看到呢相关的新闻啊。因为呢，就是说怕影响到他们的父亲在他们心目当中的高大的形象啊。因为他父亲毕竟是一个在公安机关潜伏了28年的一个民运人士嘛，他在公安机关忍辱负重干了这么多年，全都是为了中国的民主法治和自由，为了解放中国人民，对不对？一个伟大的英雄是吧？这个叫什么？怎么说那个？你是我们中华民族的英雄，你是我们的大英雄是吧？大英雄又一个啊，我们英雄比较多啊。我呢觉得呢其实是 OK 的，我昨天我就说了，你们呢是在中国的既得利益者，当然你们说你们的钱呢每一分钱都是这个干净的啊，都是干干净净挣来的，你们没有任何的这个官商勾结，包括我们刚刚帮他报的这个叫什么施什么祥，施建祥啊，什么这个那个上海经侦他那个儿子那亲儿子彭奋的儿子彭什么达，彭明达啊，你们呢这个卷了几十亿上百亿呢出来，有的人可能卷了几百亿上千亿出来啊，不管怎么着吧，你们这些钱对我们来讲也都是数字，我们也无所谓了，你们享受多少是多少，反正你们卷了这些钱出来，出来之后呢你们在海外呢这个住着几千万的大豪宅，开着几千万的大游艇，这都无所谓，明白吗？你们能够，你们有这个本事，其实我还是昨天我就说，我呢，咱们互相尊重，我也尊重你们，你们有这个能力，你们很聪明，你们在国内不管你们是卖屁股也好，对吧？你们是有亲爹也好，有干爹也好，你们是当小三、当小四的，给高官生私生子也好，你们怎么也好，你们用什么手段都好，你们挣了这些钱呢，我尊重你们，你们就算你们一种能力，对不对？最起码呢，对吧？你这长得漂亮，是不是？屁股好，屁股有弹性，是不是？不管怎么着吧，反正你们这是你们的能力，对不对？这是一种天赋，对不对？我呢，我觉得尊重，我呢要求呢也不高，你们呢可以在海外呢吃肉，我们呢喝汤没关系，我们安贫乐道，对不对？但是呢，我就麻烦你们能不能别吧唧嘴儿，是不是？你吃肉，我们喝汤，你不吧唧嘴儿，这也是一种慈善事业吧？是不是？你用不着天天出来炫富吗？是吧？好吧，好吧，反正是像孟宏伟妻子说的啊，没有能力贪污的孟宏伟的妻子在法国过的这个生活，反正比我过得好，是吧？我不知道他钱从哪来的，好吧，那今天讲到这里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